我们两个都是第一次主持哦，然后大家就是问我说就正常聊天，然后问他说，每个人都忧心忡忡，他说你这样子，那会不会怕跌倒啊，或什么这样？不是前辈了，你没有在怕的。对啊，我怕爆了，好不好？哦，拜托，我现在是仗着说我当时还到时候还在坐月子，就是对我还可以，对，或者我还可以躲到月子中心，东西关一关，就这样子，就在里面哭，再哭一个月，这样也没有关系。但是哎，他怎么办？你要对啊，怎么说？因为我现在遇到每一个演员朋友，他说：“啊，你要主持，你真的好勇敢。”对啊，你就先想好一个严重的，其实说身体状况或什么，然后又不会到就是危及生命安全。例如说主持啊，真的出状况，他说没有，因为我那天我真的疝气很严重之类的。但不会啦，你可以的啦。反应主要的，你最近台积电多少点哦，你有台积电哦。哎，难怪你都不用讲话。没有。哇，你看我多认真工作啊！我就是看不懂股票。哇塞，你有十张？你是多少的时候？那就你买的？就那时候就两三百。哦。上礼拜是不是好像到900？对啊，就没差。纯股的，纯股主要就还好，就都翻。上千九百。900多，要死！没有，没有，不知道，因为我就买了就放着，没有。对啊，不行，不能这样在台面上算数字啦。就是他很有眼光就好了，你们。没有，就是当退休金，然后就是存股，就是买了就都没在管，就没在看。好厉害！就是那种0005 ETF。没有，先帮自己算。没有，现在只是要努力工作。那你还不多讲点话？好啊，那我觉得10月19的戏院，我是听不懂吗？